请问你，云将军在哪？请问你是？在下李世民，有急事要求见。请。诏。这个应该不假。如今皇上正在北方边界巡视，突厥趁机发动围攻，是很可能的事情。李师兄能够及时传来这份诏书，至为重要。我们立刻召集兵马赶往雁门救驾。不知李师兄是否愿意一同前往齐王，能追随将军出征？ 是在下身心所愿，但不知云将军有多少兵马？我第三军全部兵马有5万之众，如果以最快的速度前进，何时可以抵雁门？此地属楼烦郡所辖，紧急行军次日即可到达。哦，李师兄，难道你认为有所不妥吗？不是，我只是在想，突厥请全国各部兵力围困雁门，我们只有5万的兵力，如何能够镇着住敌人呢？师兄有什么看法？将军，可否调拨少许精锐，随小侄渗入敌后，探听敌军的虚实，再请将军定夺。师兄的想法甚好，但不知李师兄打算从何处进入敌后？云将军，诏书上说，突厥兵马围困雁门，马邑与雁门之间是敌我双方的空隙地带，小侄打算在这个地区进行探查。 这可是前来迎亲的突厥王子。不错，你们护送的队伍可以回去了。公主姐姐，放开我！公主姐姐，放开我！啊！放开我！啊！启禀将军，前面发现一对突厥兵俘虏一名穿汉服的女子。走。 放下那个女子，大哥！哎，怎么会是你？你到底什么人？大哥，不瞒你说，我是突厥可汗的王子，我的名字叫做图利。你既然是突厥可汗的王子，
为什么不早点表明身份，而要骗我与你结拜呢？大哥，我是诚心诚意想交你这个朋友，我就是不愿意欺骗你，所以才没有随便用个假姓名。再说我到中原乔装打扮，负责探听军情，我怕我告诉你真实身份会连累你，我也怕你不愿意跟我结拜。我当然不愿意跟一个经常扰乱我边关，随时掠夺我百姓生命财产的敌人结拜，是不是？大哥，这跟我们无关，这是我们可汗跟你们皇帝的事情。那你为什么要裸掠一个弱女子呢？是你，大哥，她不是我裸来的。不是裸来的，难不成她自己跑来的？大哥，你真聪明，说的一点也不错。好了，现在我不跟你打混，你把她交给我，我要带她走。大哥，你喜欢她？你要真的喜欢她的话，一句话，带走。哎，救人与憎恶或是喜不喜欢没有什么关系，我不会因为喜欢某人才去救助，不喜欢某人就不加理会。大哥，我觉得你这么说话太不爽快了，我可以痛痛快快告诉你，我打从心眼里就喜欢他。不过如果大哥也喜欢的话，我可以忍痛割爱，如果大哥不喜欢的话，我就把他带走。大哥，就等你一句话。我不是为了喜欢他才救他。你驾！王子，你们汉人真会做违心之论，你不惜冒着杀头的危险地闯汾阳宫，不就是为了看他一眼？现在他跑了，你又急成这副模样，还能说不喜欢他吗？大哥，去把他追回来吧，让你带走。做这件事呢？难道你没有想过自身的幸福吗？你是心甘情愿去的吗？啊？是的，是我心甘情愿的。我一出生就没有了母亲，父皇在众多子女当中对我特加的宠爱，从小到大一直都把我带在他的身边。记得有一年我卧病在床，身为天下万民之尊，他竟然整夜陪在我的身边，不愿意回宫休息。父皇对我的恩宠跟慈爱是我这一辈子永远也没有办法报答的，别说是我的幸福了，就是我的性命也可以随时为父皇舍弃的。奶娘，奶娘，为什么每当我提起父皇对我宠爱有加的时候，你总是显出一副不以为然的样子？你说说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不，我没这个意思，我真的没这个意思啊。可是你所表现出来的，让我感觉到的就是这么一回事啊。不，不管你是对或是错，你都说出来，我真的不会怪罪你的。我
哎呀，奶娘，你别哭了嘛，你快说啊！哎呀，你快说呀，奶娘，不，好不好？公主，我还是不说的好。说，难道父皇不应该对我宠爱？宠爱我也是不对的吗？不，他应该更加的宠爱你，他应该比天下任何父亲都更加宠爱你啊！为什么？因为你的亲娘是为皇上而死的。这一切，父皇都告诉我了。不，事实的真相并不是这样的。你怎么知道？昨夜皇上告诉你的时候，我全都听见了。十八年前，事情发生的时候，我在场。那事实真相到底是什么？奶娘，奶娘，奶娘，你快说嘛！奶娘，你快说嘛！奶娘，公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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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这样逼她也没有用啊。你就让他慢慢说嘛。奶娘，你看公主她急成这个样子，你就把事情的原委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吧。这些年来我一直深藏在心里，不是为别的，我是怕。奶娘你不用怕，这里只有李公子，你我三个人，即使有什么不对，我真的也不会怪罪你的。我不是怕别的，我是怕说出来也没有人会相信啊。你不说怎么知道会没有人相信呢？因为已经没有人能证明我说的是真话了。奶娘你就放心的说吧，公主是你奶大的，她怎么会不相信你呢？是不是？奶娘，奶娘，奶娘。事情发生在十八年前，那个时候当今皇上还是位王爷，朕跟当时的东宫太子杨勇，大家征讨皇帝和皇后的欢心，先皇崇尚节俭，痛恨浮华浪费。什么？父皇跟母后真的要来？传来消息，皇上皇后娘娘有意出来走走，恐怕会到这儿来探望。还是早准备的好，吩咐奏乐的还有宫女都先下去。是，好，走。好了，你们都先下去吧。段达。是。把刘才女找来。是。王爷，王爷，王爷，我在这一两天可能即将临盆，这是新来的奶娘，还没有见过王爷呢。王爷，免了免了。王爷，皇上跟娘娘不来了。哦，不来了，不来了。王爷，要不要把宫女叫来，重新开始？哎，不用了，我没有兴致。哪里走？出来的孩子，让我看看。好预兆。逢凶化吉，日出乌云，就叫他吉儿，封他为出云郡主。你要好好的抚养他，本王不会亏待你。我不信。
相信的，谁会想到人竟然会为了自己把个身怀六甲即将临盆的女人拿来做挡箭牌呢？我父皇不是这种人。你骗人，你说谎，你骗人。我父皇是一个心地仁厚温和慈祥的人，为了大隋他开拓疆土，不辞辛劳地到边关宣扬国威，现在身陷重围，命在旦夕，这些都是你亲眼所见亲耳所闻的。我真不知道你居心何在，在这段时间你竟然还编出这么一段荒唐无稽的故事来挑拨我们妇女。那是你的想法。不是不是，你从小就是长在皇上那种乖张怪异的环境里，你身居深宫，对外面的事情你是一点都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你心中慈祥的父亲实际上是一个好大喜功，不顾人民死活，很抢豪夺的舞蹈。公主，公主，公主，你不要这么生气好不好？世上所有事情的真相一时很难了解，假以时日一定可以证明的。奶娘，姐儿错了，奶娘，姐儿不是存心要打你的，奶娘。公主，我不是因为你一时气愤打了我才寻死的，在我告诉你事实真相以前，我就抱定了必死之心了。为什么，奶娘，你为什么要这样？我想，只有这样，才能证明我说的不是虚言假语。我希望你以后要多劝劝皇上，多为百姓着想，才能保住大隋的江山。奶娘，我要告诉你，我跟你亲娘是同胞姐妹。皇上被困的消息已经传出去了。哦，是怎么知道的？我在汾河里捡到了皇上求救的诏书。想不到还真发生了作用。云定兴将军的兵马已经开拔，正在救援的途中，只不过与敌人相比兵力过于悬殊，而且一时之间还无法集中大量的部队，所以目前我们最需要的就是时间。我来这边最大的用意就是要争取时间，等待援兵。有事吗？送给你。公主，自从我们相遇以来，我从来没有看你笑过。你总给人一种郁郁寡欢、不够开朗的感觉。当你笑的时候，就好像雨后彩虹一般的绮丽，给人清新脱俗之感，你知道吗？大哥，徒弟，大哥，还是你厉害，比我先找到出云公主。大哥，我已经为你们准备好沿路需要的饮水和干粮了。你们越过那一条小河，向南走，越过小丘，就是你们的地界了，大哥。我祝你们一路顺风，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喝到你们的喜酒。徒弟，望北是到哪里？那边就是我们的部落。我是要往北边去的。你们兵围雁门，根据双方约定，只要我人一到就应该立刻退兵，这件事情该不会有变化吧？退兵？
我只知道先行停战，不知道退兵的说法。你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我从来不打诳语，我真的没有听说过有退兵这件事情。那我要见你们的可汗澄清真相。慢着，我认为此事事关重大，如今他身为王子竟然也不知情。公主，你前去对于雁门之围是否真的能有所注意呢？事到如今，唯有我亲自前去才能了解事情的真相。我想你能了解我的苦衷，不会怪我的。好，既然公主心意已决，那我就祝你此行顺利。不过当你面见可汗之后呢，一定要力争履行尽速退兵之意，以免夜长梦多。秃烈，秀烈，你身为王子，当然知道合约协议皆以信义为本，你回去之后在可汗面前也应该极力促成退兵的协议，尤其是对于出云公主，你一定要尽力保护，绝不能让公主受到委屈。大哥，这些不用你吩咐，在我来说，我认定出云公主是你的了，放心吧。出云公主突然做出这么一个出人意外的决定，当然震惊了市民，可是在那个情势之下，又怎么能够表示出她深爱出云公主的心意，不愿她前去呢？市民也知道出云公主不耻她父亲的所作所为，但是到底他们还是骨肉至亲呢，何况雁门苍生百姓、大隋江山都关系着他这一次的和亲之行，他又怎么能够仅仅为了儿女私情把这些弃之不顾呢？行吗？三叔，你不是在雁门督战吗？怎么有空回来？你没有听说啊？你老子有一次要退兵，哎，王兄啊，他样样都让我服气，就是变来变去。打仗的事说归说，做归做，在节骨眼上管他那么多呢。三叔，讲好的事儿总不能反悔吧？对了，你那个妞长得怎么样？别弄个破铜烂铁来。我告诉你，说什么公主，汉人就喜欢搞这一套，糊弄我了。走。势必胆敢举兵围攻雁门，必定是认为我军在仓促之间不能赶赴支援。所以呢，我军白天的时候应该用大量的旌旗使之延绵数十里，并且以马匹在部队后方拖曳数支来回奔驰，激起漫天尘土。在夜晚的时候则点燃火炬，并不断敲出锣鼓，使之于数十里外能闻其声，如此方能使敌人认为我方大军已赶来救援，也许会因此而撤退。否则的话，敌众我寡，一旦遭受攻击，
我军定然难以抵抗。师兄此计甚好，就由你全权负责监督实行。事不宜迟，赶快去吧。遵命。撤兵，我不同意。就为了这么一个小妞，要我十万大军攻日守回来，他们眼看着就要打破雁门，攻进中原，有取不尽的金银珠宝，用不完的绫罗绸缎，现在一句话就要他们回来，你说他们会甘心吗？再说有人丢了命，有人断了胳膊缺了腿，他们今天都听话回来了，以后咱们如何打仗，如何带兵啊？这个事儿我还不清楚吗？三弟，照此下去，我们不见得能得到多大便宜啊。到底他们是中原大国，粮草富足，兵多将广，今天的出云公主，谁不知道她是隋炀帝身边最疼爱的女儿，如今下嫁我们，这个面子可算足够了。今后临近诸国，谁不以我们马首是瞻呢？看看我们的脸色行事呢？更何况还有许多赔偿我们的条件在内。老三，你所要的金银财宝那是不成问题的了。你知道杀人一千自损八百，我们一样要死人的了。今天他们给那么多优厚的条件，我们哪有不顺杆溜的道理呢？啊，王兄，中原兵再多将再广，也远水救不了近火，今天能把他困在雁门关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只要咱们把皇帝老关给抓住，到时候咱们要什么他们就得给什么，趁此时机直下中原，到时候王兄你也可以过皇帝的瘾了。王兄，机不可失，不能再三心二意了，要趁势打进雁门关，活捉皇帝老关，如果再拖下去就得浴血苦战，到时候不知道要死多少人呢。好吧，那就照你的意思去做。不过这出云公主已经来了，怎么办呢？王兄，这个你放心，交给我好了。王子觐见。父王，三叔，徒弟，你来的正好，我跟你三叔已经商定了，即刻起继续攻城。知道了吗？知道了。明白。明白。下去。是。百合参见王爷。百合，我命你选五名你信得过的婢女，负责照顾出云公主的生活起居，她的一言一行一举一动，她去看什么人，或者是有什么人去看她，你都给我清清楚楚记下来，随时向我禀报。百合，我讲的意思你懂吗？婢女知道。很好，你可以下去，记住我的话。是。昭王参见王爷。你现在负责什么任务？卑职现在负责大营营区安全之责。好，我告诉你，有关出云公主行馆的安全你要特别的加强，没有我的命令不许她离开行馆一步，你知道吗？遵命。下去。放在里面。公主，客登驾到。参见客登。你是吉儿吧？大姑，我是吉儿。吉儿，一路上真是辛苦你了，快来，让大姑好好的瞧瞧你。刚会走路的孩子，一转眼就长这么大了。下去。是。皇家的女儿，不管长得有多么标致，到最后总是落得这么个命运。
大姑，这些年你过得还好吧？到了姑姑这个年纪啊，好与坏已经没有什么分别了。倒是你年纪轻轻，如花似玉的，又身负着这么沉重的担子，让姑姑看好伤心。只要能保住大隋的江山，我也认命了。好孩子，真是难为你。啊，对了，当你想见我或者需要我帮助的时候，就把这紫玉钗戴在头上，自然就会有人来告诉我，就是我来不了，也会有人直接跟你联络的。谢谢姑姑。吉儿啊，你临行的时候，皇上有没有什么嘱咐要告诉我的？父皇希望大姑能促成可汗早日退兵。这一点我理会得到，到时候我见机行事就是了。吉儿，你有没有听说援兵何时可到？求援的消息确实传出去了，已经有云定兴的兵马赶来救援了。现在唯一的问题是在时间上。我这次来的主要目的就是实施缓兵之计，争取援军的及时赶到，不知道这个愿望能不能如愿完成。吉儿，你千万不可以太过忧虑了。皇上吉人自有天相，其实许多事情在冥冥之中就早已注定了，只要你尽心尽力就行了，一切就让它随天意吧。天意，我的亲娘死于刺客刀下，却让我活了下来，现在还要为拿我亲娘做挡箭牌的人到这儿来卖命，难道这也是天意吗？吉儿，你在说什么？大姑，王子到。王子，客敦，公主。你是怎么了？脸色怎么这么难看？我们的兵马要立刻出动攻打雁门关了。怎么回事？当初我们不是协议好先行停战，等我到达之后撤兵，那现在为什么突然间又变卦了呢？刚才就是为了这件事情，我与父王还有三叔起了争执，可是他们心意坚决，我也无能为力啊。可是他们心意坚决，我也无能为力啊。大姑，哎，我去见可汗。秃驴，照你这么说，你们的心意何在？我也没有想到他们会如此出尔反尔。我一定要见你们可汗。参见王子。怎么回事？卑职奉了吉利王爷之命，为了公主的安全，请公主不要离开行馆。他为什么要下这道命令？我跟公主要去觐见可汗。王子，王子，公主和我在一块有什么好担心的？走开。参见父王。徒弟，你带来的是个什么人呢？父王，她就是出云公主。是吗？不对吧？如果是中原皇家的公主，不会连骑马的礼数都不懂吧？理当发自内心是与受尊敬者。孤王有什么地方不值得你尊敬？哼，阁下身为可汗，乃众多部族之盟主，当知信义之道，遵守诺言。如今你我合议之约，墨迹未干，竟然单方食言毁约，再度发兵攻打雁门，
如此轻诺寡信，何以能使小女子尊敬呢？好，真不愧是皇家的公主，果然有胆识。不过孤王告诉你，孤王一向是信守诺言，只要和亲婚事成立，当然依约撤兵。如今婚事有变，只好兵戎相见。为什么有变？你们指明要嫁秃笠王子，只是孤王的三弟竭力王爷也看上了你，令孤王十分的为难。为了避免无谓的争端，我决定将你送回雁门。难道这不是孤王信守诺言之处吗？哼，嫁出门的女，泼出门的水，是不可能再收回的。这点道理阁下都不懂，还说什么信守诺言呢？难道说让孤王我扣下你的人再攻你的城才算信守诺言？阁下如果不怕贻笑天下，受子孙后代之耻笑，尽管如此去做。你不要以为孤王我做不出来哦。刚才阁下所言，婚约有变，是因秃笠王子与竭力王爷为争我而起。为了可汗便于行事起见，我的婚姻大事任凭处置，嫁与何人无不从命，只要你遵约撤兵。孤王我的子女之中，只要有一个像你这样智勇双全，肯为国为家做如此牺牲的，那该多好啊。孤王虽然有心成全你，但此事已成定局，无法改变，孤王实在遗憾啊。徒弟，你明天清晨护送公主启程，务必安全抵达雁门，不得有误。是。你们准备什么时候攻打雁门？马上就开始了。不行，至少要等我安全地回到雁门之后才算公平。父王，如果打起来的话，我不能保证能够安全地送公主回去。好，我答应你。阁下可不能再度失信哦。你不进雁门，我不起战端。徒弟，明天你及早启程。是。进城，原籍，有关市民的下落，你们查访的有没有什么结果？回父亲，孩儿这些日子跟四弟到处打听他的下落，可是仍然了无音讯呢。二哥也真是的，撇下这未过门的二嫂不闻不问，却跑去找什么初音公主，还一了心愿。我看他这会不捅出天大的娄子才怪。元吉，你说什么风凉话？父亲，我说的可是实话。你想想看，二哥跑出去找什么初音公主，这初音公主是当今圣上的掌上明珠。哎，你想想看，二哥跑去跟他搅和，万一圣上知道的话，不但会怪罪二哥，就连我们都会遭到池鱼之殃的。到那个时候，闭嘴，你不要再说了。父亲请别担心，我跟四弟啊一定打听到二弟的下落，好不好？那还不赶快给我去打探，快去啊。是。想看看你的脚有没有事。没事。怎么会没事呢？我看看。公子，你手上怎么流那么多血啊？我的手没关系，还是你的脚要紧，让我看一看吧。公子，男女授受不亲，我自己会处理。喂，快点，我们要赶路呢。哥，我来了。公子，谢谢，您请吧。那我告辞了，你要找大夫看你的脚。四弟，你为什么说找不到市民是最好不过了呢？大哥，这还不都是为了你吗？为了我？怎么说？大哥，你想想看，
咱们三哥元霸早逝，这我们三兄弟中间，父亲最喜欢的是谁，最疼的又是谁啊？这，哎呀，这什么这？你老早就心知肚明的了，当然是二哥了，对不对？哎，事实上啊，二哥他本来就是文武双全，文才武略都是在你我之上啊。你想想看，上回那把传家宝弓，你别看是落在你的手里啊，如果你要是不加把劲儿的话，很可能啊，这李家的勋业跟继承人啊，就不是你了。大哥，所以这回啊，二哥他最好是不要回来，真要出了事的话，这样子自然对你好啊。怎么，你不以为然呐？公主，要不要用点点心？把这只簪子帮我戴上。是。公主啊，你有什么吩咐吗？你说什么？我。公主啊，我是说。您还有什么事吗？我没有事儿啊。公主，是不是有什么地方冒犯了您呢？没有。公主，啊，我是说啊，他梳头梳得很好看。啊，对了，百合，那天你送来的葡萄非常甜，能不能再给我找一些来？是，公主，我马上就去。茉莉，你认识这根簪子吗？它的名字叫紫玉钗。怎么样，公主？听说初云公主已经戴上了紫玉钗了。叶城公主，要我来请示公主有什么吩咐？天一亮我就被送回去了，一到夜门这边会再度发动攻击，现在事关紧急，一定要拖延我离开这里的时间，所以请姑姑设法。是。启禀王爷，此时三个在秃鹰山头发现大批随军从南方朝夜门而来，有多少人马？火光延绵十数里，应该不下20万。再探。是。请用一下早点吧。我不想吃，你们拿下去吧。公主，公主好了。公主啊，你马上就要上路了，还是喝碗奶茶吧。你怎么那么多话呀？好吧，我还是喝了吧。